开始开落门咯，你要开始诊断患者咯，要看患者咯。所以当患者入来的时阵呢，伊才看患者的病情如何，侦测患者的病情如何，然后再来下药啊，对症着患者的病。医生一定是凭着患者的病而配合药，绝对唔是医生就医治药，患者入来就送予伊药。一定先看了什么病之后，才下什么药啊。所以这就是发挥应用，相共的意思。所以二是我问，这个心地是我所悟所证的，这就是二是我问。因为这本的经就是你讲心地，所以这个心地就是教主伊本人亲证亲悟所悟所证的，唔是根据别人证悟的，也唔是悟出别种的，是悟出心地的道理。一时就是现在，教主迄个时阵，伫教主迄个时阵就是现在，教主迄个时阵，也应该爱讲出着这个道理的时阵啦。就是在当时的教主已经讲我现在悟到这个心地，也就是配合着我应该爱甲大家讲的时阵啦。所以迄个时阵就是一时。所以分就是在着迄个集精清净的社会国。分确实就是集言清净。所以你想佛是集言，有集言也无，伊佛是非常的自然，清净自然。佛是非常的清净，非常的自然。所以佛伫迄个集言清净的社会国，佛呢伊的身躯甲心肝确实是有够庄严。佛的身心庄严、自在、安乐的基础，基础及高度远有无？恁咱大家有吼？佛就是伊的身躯，有伊的心肝，确实是有庄严，拢无去烦，心肝无烦恼，伊的身躯有够端正，非常的自在，非常的安乐，伫个基础的位。佛呢已经会当悟证这个真如，佛呢确实伊用咱悟证做个无边的法界，真如已经安住伫个无边的法界。这个真如呢是真空妙有，这个真如的这个心地是金刚破界，这个真如的心地是空净波罗，这个真如的实性是微妙性密。所以根据佛有经行实证，所以踮咧高度远，这就是佛的高度远。悟证真如无边的法界，无骗公平的法界，无边广阔的法界，真空妙有，金刚法界，究竟波罗微妙性密。佛呢，就是已经经行实证出来，这就是伊的高度远。别人无这款远，就敢若佛教有这款的远，叫高度远。因为你无达到悟证的真如啊，你无达到无边的这个法界啊，你哪有迄个高度远呢？敢若佛高度远呀。因为一这段的高度远，就是表出着伊有悟证真如。诸位，假使你若是已经会当悟证出着这个真如自性的人呢，悟证着这个心地，悟证着这个
住在圣庙的这个灵明的话呢，那你嘛有高度远啊？以大比丘像1250人计，因为佛的这个灵地，佛的修为有这款的圣妙无比。这一种的尊贵者，伊是有了相当的慈悲，当然，伊会甲着发着大愿力，伊会甲着一款愿力具足的全球心性真义的大比丘像斗阵。因为什么呢？佛陀既然悟证出了这个真如心地灵明的这个微妙呢，当然有一种已经有实在的愿力要要求着这个心地的光明的人，既然已经有够急啊，本来无为因何念是何因会当进修呢？所以佛一定会慈悲，所以佛就是甲着这种有愿力具足、全球心性真义的大比丘像斗阵。所以那时世尊呢，时时着以持钵，就笑的大声，行至本处换昔日。是受衣钵，世俗以辅助而做。在这个时代内底，有一位至宝的大贵人，在当这个时代内底，有一位的至宝的大贵人，人伊的日常生活。伊若果穿着衫，摕着碗，在伊的日常生活、食饭当中，就拢有遵守着各种的德。譬如讲，食的中间爱有修德，穿衫的时阵有穿衫的德，手捧碗举箸有手捧碗举箸的德，甲着大众斗阵有大众合一的德。要求到大众来帮助咱力量无够，需要别人来帮助。要救人的时阵呢，有救人相助之德。如果我要救你，我应该爱有对你有利润啊。好亲像我甲你买物件，我甲你摕物件，应该有钱互你啊。人佛甲人吐钵，伊有发财来回报之德，伊有伊的慈悲功德发财啊，伊有讲解真理来甲换香饭的德。绝对无甲伊白食的。好亲像我去甲你买一条面包，我应该爱20块啊10块一定，绝对毋是去甲你偷的。教主因为伊入这个大众中，为了着伊无煮饭，所以去甲人吐一个钵，所以爱着伊发财，甲人买一定。这叫做救助的，爱有救助的德。爱救助的德呢，就是发财谢答的德。爱讲发财，讲方法，讲迄个善法，讲迄个善道来共答谢。在大众中应该爱随顺各种的类型的这个品德，因为大众中的品性足多啊，有的足怪啊，有的足偏啊。迄款偏怪呢，大量大小啊，各有不同啊。再来呢，应该要有处地，处事要有圆满，绝对要有平均，袂使有缺。譬如讲，佛既然入了大众中的时阵呢，绝对袂用讲大众中的其中有一部分有，一部分无。佛呢，为了着，因为伊厝无煮饭，伊专门就是只有跟他研究着佛的理就是要互一切所有众生触发着伊的心灵的光明，互伊会当
有了快乐，没有黑暗去。所以，伊专程研究着这个真理呢，完全就无煮饭咯。但是要食饭，爱着入社会城的时，甲大众进入大众中，施顺大众的因缘呢，处地逐个所在地爱去。目的呢，是为了要甲你将入我研究的这个真理，要甲你换一碗饭。所以教主伫要换这个食，完全就是爱伫迄个城内。无论倒一个角落，袂使有一位换无着，逐位爱交关。因为一切施主甲教主交关伊的佛法，教主甲伊食一碗饭，所以爱逐位拢总着爱有陪伴，袂使有一位老落。教主若果若是无去到着某一个所在地，甲伊会求助一碗饭的话，那就袂当有四一个法互伊啊。所以你一定爱逐个所在地，就爱去求着食，毋则会当求着，毋则会当输着法。所以这为了着教主伊要彻底方法的陪伴，大家拢会得到佛的真理的起见。所以逐位的处地处事拢一定爱按照轮流。但是袂使一处两处尔，爱着真久的时间，真久的时间来甲你吐蕃，真久的时间来说法。因为人毋是听一处两处就会当了解啊，所以连续毋是食一摆两摆就会饱啊。教主伊毋是食一摆两摆就会饱的观念来教导大家，毋是听一摆两摆就会当得到清楚，会当得到清心，就会当得到积德啊。啊，食饭完全无字啊，所以这就是爱伊伫大众中随顺各种的类型。这个处地呢，这个处事应该有圆满平均，袂使有缺。同时，教主伊为了着方法呢，看到有富有贵，有便有贱啊，伊袂使有贪，袂使有迷，袂使有受外迄啊，因为看到大厝高楼。伊头因厝呢料理特别好，袂使为了安尼来起贪心，所以买转去厝的啊。虽然教主伊的正向是何等的这个简单，也毋过已经到了城内去呢，过着丰衣足食的所在有够济啊。总是你袂使有迷执啊。你爱守着你家己的本厝啊，所以讲无管去当着倒一种的好的环境呢，就未受害啊。所以拢念念伊的原本，所以自明回顾本位哦。毋是像一般人已经看到有钱就买去，看到大厝也就戆去啊。教主因为伊为了着坚持着伊的修行清净的本位，所以因为伊到着城内去换着食，伊才释方法，所以绝对袂互城内任何倒一个人有钱大好业来引诱去。无管你的气味偌芬香，无管你何等的美色，伊拢是守着伊的本位，拢会回归伊的本厝啊。绝对袂讲会不知回，会不知归。那既然不知回归的话，那不知回归伊的本厝，那已经就是黑咯，就是迷咯。所以教主因为伊确实呢，家己自己随时就会当行至本厝，就是证明伫外界方面，无管你倒一种，完全伊都未受限。因为伊呢换食日，当伊食饱了后，伊完全就袂去袂记，袂记你着安怎样来整理着伊的衣裳，安怎样来洗着伊的碗。注意每一个人工作的时间、食饭的时间、修行的时间。完全就有不同的衣裳，佮不同的位置，这就是应该爱分得清楚。
所以，若果咱要洗手来做譬如，那手网非常长，也过咧水底过嘛。当然，你就会闭着手网啊。那闭着手网是毋是永远闭掉的呢？无洗手的时阵，应该放落来啊。那这就是手艺啊。那食着饭了后，多一个人食一厝一块碗呢？食两厝两块碗呢？那就毋是现主是卫生筷啊。过去也未有卫生筷进前，食着饭，洗着碗，那这就是伊的生活的道德。所以，甲着伫食饭完毕了后呢，会当洗足伊。因为既然食饭饱呢，是毋是咧困呢？当然毋是洗足伊要困，是为了着要入静坐、入静息。就修行经行的位置，因为修行经行的位置呢，一定甲着平常时食饭的位呢无共，所以绝对袂用的有了着暗针来染着伊的身躯。意思是甲大家讲，因为咱出去光脚落去行，烫着赤脚行，顾着暗针的泥土，转来呢一定将泥土爱洗掉。绝对唔通去暗沾着身躯，意思是绝对唔通去染污着这个世间的诸种的颠倒的烦恼，绝对唔通暗沾颠倒烦恼。这烦恼绝对唔通暗沾伫伊的身上。如果颠倒暗沾伫伊身上的话，那是会烦恼会艰苦啊。所以当然应该洗足伊。意思是教人脚踏着真言，脚甲身躯完全爱分开，在行程当中。